大家好，我是大双。自从尼泊尔回来之后啊，我的视频一直就断更了，很多朋友都在问我最近在干嘛呢？其实这段时间呢，我也没有闲着，旅行是我的工作不假，更是我真正的热爱。生活差不多90%的时间呢，我都在露营。经常有人在后台问我，你常年在外露营啊，你的电是怎么解决的呀？今天我就跟大家好好说清楚。这个就是我在海边搭好的帐篷，我里面呢有采暖，还有这个电磁炉，还有一些照明灯。当然了，也有户外电源。但是真正的长期待在户外，想跑远一点啊，光靠我这些装备还是不够的。所以最近呢，我又新提了一台海狮05。对我来说呀，它更像是移动的取气室加移动的能量站。超大的全景天幕加上电动的遮阳帘，想晒就晒，想遮就遮。650升超大后备箱，所有的露营装备啊都轻松放下，不用纠结，不用取舍，想放什么就放什么。像咱们这款车呀，混动版呢，续航300零公里，近郊啊、海边啊、山野啊，随便跑，根本就没有续航的焦虑。最实用的就是外放电功能啊，像咱们户外的电磁炉啊、烧水壶啊，直接插上就能用。在户外呢，也能有满满的烟火气。充电也特别省心，比亚迪的闪充啊，5分钟就能充好。9分钟啊就充饱了。听说就算零下30度的极寒天气啊，也只需多充3分钟，效率依旧很稳。对我来说呀，露营不只是爱好，它更是一种生活方式。一台呢靠谱的车，它能让我去更多喜欢的地方待更久。未来我将开着它呀，走更多的海岸线，扎更多喜欢的营。我会好好的露营，好好的生活。咱们呢，露营见。